大家好，下面演示 YGB741缩水滤烘箱。点击启动，打开仪器电源，根据标准及客户要求设定试验参数，点击设置，通过上、下键调整烘箱温度。设定好后，点击设置，确认。仪器开始预热。当恒温指示灯亮起，箱内温度达到设定值。打开仪器顶部排湿口，点击停止。打开箱门，将试样平整地放置在试样架上，关上箱门，点击启动，开始烘干。烘干结束，取出样品进行调湿，调湿完成，量取距离进行计算。这就是我们大容纺仪的 YGB741缩水滤烘箱操作方法。